个开工 S 字，一个开工 Y 字。好，所以假设甲工厂开工 X 字，那我的移场呢就是开工 Y 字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列我们的表格哈。这是甲工厂，这是乙工厂。好，每一个工厂里面它有生产19寸的电视，还有几寸23寸。它给你是23寸跟19寸哈，一个是23寸，一个是19寸的电视。好，我们先把基本的条件列出来。甲工厂一天可以生产12架23寸的电视，然后6架的19寸电视。乙工厂可以生产4架23寸的电视，5架19寸的电视。好，每一周需要的电视，好，这是它的限制了哈，这是我的限制。也就是说，你要满足生产总公司的要求，每一周需要23寸的电视要50台，19寸的电视要40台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我的花费，啊，因为那个工厂开工的话要钱嘛哈，甲工厂一天要6000元。乙工厂一天要4000元，好，所以做到这里，我把表格画之后，你会发现我们大概所有的数字都呈现在黑板上面了。接下来开始就写不等式，第一个不等式，第二个不等式。好，第一个不等式，12寸23寸电视有12架，然后乙的话是4架，所以开工一次可以做12寸的话，那我做 S 字就是12S 加上4Y 90。我要50台，要大一点50还是小一点50？大于等于。好，一定要超过50台了哈，刚好可以等于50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同理的话，我可以得到6S 加上5Y也要大于等于40。好，那这是我列出来的一个条件。还有 S 要大于等于0，我的 Y 也要怎样？大于等于0，而且 S、Y 都要取整数吧？好，取整数日哈。这是第一个不等式啊，不等式列完之后，接下来列我的目标函数。我的目标函数就是开工要花掉钱，甲开工一天要6000元，所以 S 字要花掉6000，S 加上4000个 Y。好，那因为只有2个直线，所以我们顺便把它们的交点找出来。好，所以交点12S 加上4Y等于50，另外一个是6S 加上5Y等于40。好，请各位帮老师把交点找出来。你先把交点找出来看看多少。是等于5。等于5？不会吧？y 等于5了哈。y 等于5，那 S 多少？出不进呢。那怎么办呢？出不进多少2分之5。2分之5，好，那没关系，2分之5。但是至少交点我找出来吧。对。好，那一样开始来画图。我例12S 加上4Y等于50。好，找出第一个截距点。这里截距点的话，你发现不管令它等于多少，这样没办法啊。一个是焦点嘛，2分之5跟5。好，我们就找一个焦点，2分之5跟5。那另外一个任务多少呢？12的话4，有没有办法刚好整数？0、2、4、8。12的话36的话是4，没办法。用1啊，S 用S 用1的话36，S 用1，12的话38，也没有办法嘛，对。好，那我们找一个值好了哈。我们把 S 用0好了啊，把 Y 用0好了。Y 用0的话 ，S 会等于12分之50，12分之50用2月分，6分之25，大概4点多了，还不到5。好，没关系啊。接下来再另外一个，6S 加上5Y 等于多少？40，那这个应该比较好找了啊。比较好找的话，我例刚刚除了一个2分之5跟5之外，另外一个我就是例 S 等于0，Y 等于0，Y 等于8。好，我
们用这样的方式呢，去找出我们要的图形出来。好，那现在开始画图了哈。好 ，x y 最大到8，x 最大到，来不到对，老师5/2可以改，你可以改成，可以改成，对啊。我们2/2写上去是因为那是我要什么？焦点。那是一个焦点等级哈。好，那你可以改整数也可以了啊。8的话，那我们就慢慢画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，大概到这里。好 ，s 等于5/2，1、2，2/5，大概到这里。然后 y 等于5，1、2、3、4，在这里，所以这2点连接起来，这是第一条直线。12x 加上4y 等于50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s 等于5/2，哎，抱歉了，刚刚是写错了，是不是？老师写错了，他没有截句点，忘记了。s 等于5/2，y 等于 s 等于5/5，y 等于1、2、3、4、5，对的点是这一个，第一个点坐标。有没有人发现哦？y 如果等于 s 等于6/25，6/25大概1、2、3、4、5，还不到5吧？4点多，对不对？4又1/6，所以大概接近4，我们再取这个点就好了哈。这2点连接起来，这点连接起来，然后呢把它延伸过去。好，这一条是12x 加上4y等于50。因为我们之前都用截句点来写啦，所以你比较不习惯。第二条的话 ，s 等于5/5，y 等于0，这一样。s 等于0，y 等于8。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，8在这里，这2点连接起来。那这样可以画下去嘛？哈，直接这样画下去。好，所以这个直线的话，6x 加上5y等于40。好，找不等式的点，2个都是怎样？大于都是在右边，所以右边的话是这个区域喽。所以你画出来的图形应该是这个样子。好，所以其实刚刚我们在找的时候，还是要找截距的点的哈，还是要找截距的点。这是 S， 这还是截距的点。所以这个点我们刚刚知道，这个点是2/5跟好，把它写出来，是2/5跟5的点。那这个点的话呢，等一下另外写，这一条是 s 等于0的时候 ，y 等于50/4，那就是2/25。那这个点的话呢，是 y 等于0的时候，这个点的话是 y 等于0，y 等于0 ，s 是等于40/6，那你就写成3/20。上方每一个点都不是整数点，好，都不是整数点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题目就是老师特别要去讲，因为我们之前笨到都是整数点没有问题，可现在它不是整数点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现在来看哈，我要的 sy 坐标，还有我的目标函数，目标函数现在是6000s 加4000个 y，6000s 加上4000个 y。好，我们3个点的坐标，一个是0。2/25，一个是2/5跟5，第3个是3/20跟0，再去去一下。第一个是0，第二个的话4000除以2，2000乘以5，2000乘以5，25，25乘以2的话是50嘛哈，1、2、3，所以是5万。第二个2/5乘以进去的话是3000乘以5，15000再加上2万，15000加2万，15000加2万多少？3万。好，那这个3/20呢？3跟6签约，剩下2000，2000乘以20，2万，2000乘以20，哎，2000乘以2万，4万，对不对？所以哪一个费用最少？那个3万5。3万5，这个是有最小值。可是那天数一个是2/15天，一个是几天？5天，是不是整数？不是。所以我们找这个点最接近的整数，35。取2/5，5，0
邻近的格子点啊，所谓的格子点就是整数点，我们上次有跟各位谈过吧啊，所以找格子点。好，刚刚我讲35，那我想为什么要35呢？以这个图形来看，这个地方 y 坐标是5，因为以 y 坐标来讲，它要比 y 坐标5水平往右的话，才是我要的区域吧。你如果往后面的话，是不是我要的区域？不是，所以这个水平的高度呢，不用改变，因为 y 坐标是5，不用改变。而这个点的坐标，我如果往左往右，是不是会受到影响？我如果往左的话，到这里来，有没有到目标里面去？没有，所以我要往右。往右的话，表示 s 坐标要增加。那 s 坐标要分数，我要增加的话，找到第一个整数点，那就是3跟几？3跟5，哦，是往右的。那有同学讲说，老师，那我往上可不可以？你往上的话，x 有没有改变？没有啊 ，y 还是一样，只有 y 改变 ，s 不改变，所以2分之5还是没办法变成整数。所以如果你要把 s 变成整数的话，那就要左右的移动。那看看它要往右移还是往左移？那看我的区域在哪边？所以我现在区域是这一块，所以我要往右边移，所以取到35。所以 s 等于3 ，y 等于5。那这时候我的费用，6000 s 加上4000个 y 会等于多少？36、18、18000，5、4、20、2万，18000加2万，38000。18000加2万。38000元。好，所以我的答案是写甲开工几日3日。甲开工3日，乙开工5日。好，费用多少呢？38000元，最少。最后了，好，这样就是如果你在写问题的话，这个样的写法才是真正完整的写法。好，我们大概应用问题，大概跟各位讲这几个了哈。那其他的话，其实题目讲再多，如果你没有自己去解题的话呢，都没有用，因为每一道应用问题，你会发现他们的题型啊，还有在解过程都是类似，可是题目的题意你自己能不能够看得懂，那才是重要的了哈。好，自己解一下哈。